地瓜一开，精彩全来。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小地瓜魔兽啊！我是小地瓜，带来一场星级对抗啊，也是一个新的地图，我平常没有玩过，当然我也没有看过啊，第一次看。看这个地图的架势，中间有这样一个标志符号，应该是一个双随机的玩法啊，随机种族、随机英雄啊，就是所谓的双随机。那么地图来到这个叫 Davers 什么 Foster 啊，这个名字我大概某度搜了一下啊，发音我没有记住，但是前面这个意思应该是魔鬼，后面这个意思是森林啊，所以是魔鬼森林。地图格局来说，我觉得比较好看啊，红色和绿色，这个红色比较鲜艳，也比较亮眼。主视角的话，咱们先给一个中立啊。右下角的话是蓝色啊，蓝色的 PO3 TGW。左上角啊，左上角是一两位，黄色的亡灵啊这块的叫 CASH 啊，是这样一个选手。TGW 我觉得他是比较全面的选手啊，各个族的话他都能玩一点，玩得很高深的话还没达到那个目标，但是也是享受游戏的快乐。24人口极限开局，首发英雄不知道，主视角咱们给蓝色这边形成，要红蓝色吗？我不知道要不要红，不要红色啊，我觉得不要红色，就是一个蓝黄色。底色它有点红啊，我觉得红色是不是不明显啊？看一下啊，不是很明显啊，这黄色吧，黄色也行，先这么看啊。侍僧的话，第一时间来侦查人族的点，毕竟是一个两人图啊，对角肯定是对手的点位，那就是人族对抗亡灵啊，这块两个人的信息都是知道。亡灵这边的话，随机英雄，小狗开局，商店的位置有点外置，需要外面补一个建筑比较好一点点，而且这两个建筑离得非常近啊，中间没有任何的缝隙。人族首发了大法师，这运气非常不错。亡灵首发娜迦。娜迦的压制能力很强，尤其是兵剑啊，这两个人说啥我不懂啊，自己看啊，懂一点点英语的自己看一下啊。带上几条小狗，这边的话府地加骷髅棒啊，红蓝色吧，红蓝色。红色虽然说不是很明显啊，但是的话小地图它是以粉为主啊，家里是大红色。这边的话两个人都是起手练自己的分矿点，掉什么装备还不知道啊，咱们往下看。海狼人督察，新的地图啊。那么娜迦他一技能学的闪电叉，并不是兵剑，应该觉得自己两级非常快，不需要啊。闪电叉的话，加速一下练级的效果，残血的小狗注意做一个拉扯。这会儿单步兵啊是过来做一个干扰啊，看一下啊，侍僧直接开始干啊，3个干1个，我不信干不过你。那么娜迦的话，这个点他是达到了血牌啊，火力护符。大法师的话拿到了水晶球啊，两个人都是到达了2级。这一个 2.1、2.2 啊，有一点点不一样。刚才是不是打了一个侍僧啊，加了一点点经验。水晶球照一下，看到这边2个侍僧，有府地，应该是有想法。娜迦的话走到中间，两个人练级节奏差不多的，娜迦直接打兵剑，这边的话强打大法师，大法师有点危险。娜迦的一个控人能力很强，准备直接攻啊，攻大法师。这边的话残血步兵走，又过来一个小步兵过来做一个干扰。人族先补了一根圣塔，暂时没有开矿啊，先两人就是做一个交换。大法师也不敢冲的太靠前，哎，这去哪儿了？回次血回这么多。这不是回多少血，看来这血量还行。这边的话直接打你的金盖子，一个残血。娜迦到这儿，但是娜迦到这儿怎么守？两个小狗没有注意到啊，这2个小狗没有操作，出现了操作的问题。但是的话，我觉得新地图啊，不管两个选手是什么样的选手啊，都是值得看一下。双随机是比较好玩的一个玩法，在这个后魔兽时代，输赢啊是一方面啊，另外一方面的话是体验游戏的乐趣。娜迦直接被围住，现在大法师强打娜迦非常危险，早点走啊，走得出去吗？哎，出去了呀。骷髅可以反打呀，骷髅别跟着走啊！哎，骷髅上去打呀，这才给你兵剑。那么现在要反打步兵啊，2个骷髅追大法师，正面娜迦想追一下步兵，水人摸不了几下。这里的话也是分矿稳定啊，2个主矿稳定，分矿稳定。骷髅一直在摸大法师的血线，那么给自己分矿争取了很多的时间。娜迦直接回家，要买一个那个仪式匕首啊，可以给自己回一定的一个血量。分矿的话，先补上一个圣塔，稳一下。
魔鬼森林第4座啊，因为也是定了星级，我觉得中间可能会有很多有意思的事情。而且首发那迦本来就是个意外啊，那迦的话买了双鞋子，有没有机会干掉这个大法师？大法师的血线也并不是很好，刚才顶着骷髅打了几下，但打几下有点危险。这块有闪电叉的，哎呦我这边一兵剑没出来，完工了！哎，卡，漂亮，卡得很舒服啊。但是亡灵的小狗直接拍马赶到人族的城底下啊，直接进去打农民了呀。不打农民的嘛，就想杀大法师，大法师没有血，哎，我这边再点掉一个，点疯狂农民啊。疯狂就一根圣塔，他对小狗的伤害不是很足。这边的话2个步兵冲一下亡灵的疯狂，亡灵这边的话大墓地加上1根冰塔。对面战场上的话，小狗注意一个残血啊。那么大法师还是要绕这个商店。那家开始回防，哎，我这边看到了，那大法师哪里找兵剑能不能给上？哎，一兵剑被自己卡了，再一兵剑，哎，赶紧交了一个 TP 啊。敲了一波民兵啊，进行一个防守啊。但是这个大法师兵剑交的有点远，不冲进去打一波吗？干他呀，上啊！对呀，这一个圣塔闹着玩的，一个圣塔对英雄有效啊。我这对那家，对我这小狗有什么用吗？哎，我这边一个闪电叉舒服啊，就是这个感觉啊，很酸爽。大法师又来了，给他一兵剑。两边拉扯一下啊，这是黄色，是黄色吗？哎，不对啊，红蓝色啊，咱们说好红蓝色了。准备行动。主视角给那迦这边吧，我觉得亡灵这个那迦玩的有点艺术啊。这个步兵走不了了啊，一兵剑打上去你就玩完。这个那迦虽然说血量很低啊，但是很嚣张。那迦也是到了3级，3技能的话直接是第3个点啊，是点了2级的闪电叉，人族上科技。亡灵家里的科技2个速度差不多，水晶球大法师水晶球再造，坟场双大墓地，双地穴坟场双矿转蜘蛛吗？如果爆天鬼的话，可以三地穴啊。这块是个双地穴的话，我感觉蜘蛛的概率高，蜘蛛也行。那迦的兵剑配合着蜘蛛的一个骑射，这边的话移石匕首直接用掉，牺牲一个骷髅。大法师的话接着练级，练一下岩石雕像。这里是买了一个绿皮啊，绿皮长了个红毛。哎，这是野怪啊，这是自己的。有个小泥人，随时可以打减速，但是小泥人的血线有点低。大法师到3级很好啊。一组抽蓝棒，那家再来人族的分矿，人族分矿的话，铁匠铺内置，这玩意儿放到门口不香吗？放到内部啊，放到内部没啥用啊。召唤完成。放到门口的话，至少能把这个阵型给做出来，而且能吸收很多的一个火力。那家继续点农民，PO3啊，没有任何操作。我记得 PO3是能打过 TOD 的，他的水平。人族内战可以打过透的，所以啊，人族是有一定的实力。直接强扒你的圣塔，圣塔首先打爆，反正那家没啥魔法值。是农民傻了，大法师现在拍马赶到，回来做防守，水人一招，家里有好多小狗。哎，这什么玩意儿？通灵师，哇，又是这个东西。我之前记得做过一场视频啊，这玩意儿是造了一个8级的，还有个闪电，那个闪电周围很刺激的。我就喜欢看这种玩意儿啊，比较新奇的东西。给大家眼前一亮的东西啊，这是一个暴虐通灵师6级，这玩意儿比大法师猛多了，675的血啊，跟大法师的血线比大法师血量还要高，而且的话魔法值有大法师的辉煌光环，源源不断的魔法值啊，在一个恢复。人族直接选择跳科技啊，直接上3本，2本科技中间没有停歇，上3本。亡灵的话等了一下，屠宰场2英雄不知道啊，依然是个双地穴的蜘蛛。这边的话小狗啊，直接冲下人族的，这边啊冲下人族的雇佣兵营地。这里是买了骷髅兽人蛮兵，这玩意儿我不知道算不算不死族啊，能不能给 C？ 二发了个牛头人，牛头人选的是冲击波啊，并没有选择踩地板。牛头人如果带蜘蛛也可以吧。那么人族是什么情况啊？人族2英雄暂时看不到，大法师到了4级，这里直接走，没有做过多的交涉。也不知道能不能看到 C 啊，因为你没有 DK 啊。人族的一波兵直接冲一下亡灵的分矿，分矿的话是一根圣塔带上带一个冰塔带上一根红塔，继续再打对攻，那家闪电叉又是差点不少的农民。那么牛头人冲击波啊，冲塔，伐木场卡位置啊，这个伐木场换个铁匠铺当时也挺好，之前的话。再次给你推掉，大法师防守，那家要小心。
那家是有 TP 的，有 TP 的啊，人族没有爆发能力，再给你放一点点血，直接交 TP 走。这玩意打起来挺有意思啊，而且打掉个农民啊，直接可以招成骷髅，用骷髅棒招骷髅。亡灵也上3本科技。那么人族不准备玩2英雄了吗？大法师配谁都行啊，你只要有魔法值就能玩啊。这想不开吗？你除了玩谁啊？除了玩大屁股，你除了玩大屁股好像不需要太多的大法师。当然，你要是下火雨也是不错的。看了一下亡灵的主家，也确实上一个3本科技，牛头人随便练级。孤兵营地干点啥事情啊？给我干点不一样的东西啊！我记得这玩意儿应该能出10级的英雄吧？哇，出来了呀！这是几级？看一下，6级啊！常年长雪怪，应该念长吧？不应该念长吧？年长雪怪啊，也有点怪啊！年长雪怪。当然啊，要是学什么学语文的这方面啊，汉语学啥的，你可以纠正我啊。我觉得应该是这么念啊。那么人族这边的话是2个小泥人，带上这边的6级的暴掠通灵师来搞一波事情。那家闪电叉通灵师，你不干点啥吗？一直有点不太像啊，而且给了个嗜血术。哦，这玩意儿给了个大法师一个嗜血术啊，这是暴掠通灵师给的，有点萨满的意思呀。小兵有点迷路，站到这儿啊，但是这里好像是个高地。哎，这有高地的效果啊，可以看一下，这是一个坡地啊，坡地下来的话有地形的优势啊。那么亡灵的话接着练级，哇，这是什么？奈优女王7级大蜘蛛打小蜘蛛啊，这蜘蛛他爷爷啊，蜘蛛爷爷都来了。给牛头人单练，牛头人现在是到了3级啊，2级的冲击波。那家的话也是，哎，这是什么玩意儿？一个步兵想不开，这冲了过去。想不开的步兵，哎，现在人族2发了恐惧魔王也行吧？能睡，有冲击波啊，有辅风群的，而且一会儿可以玩吸血光环啊，这都行啊。这边冲击波，那边这冲的好混乱。到底谁的技能？我这那家闪电叉，这是那家闪电叉吗？这边的话强打大法师有点搞不定，睡掉那家小泥人血量比较低。亡灵这波大蜘蛛加小蜘蛛，两边做交换。长毛血怪，这叫什么？年长血怪啊！年长血怪避难走，避难里个骑士，人族干不过直接撤。亡灵有点嚣张，那家再一兵剑得恐惧猫没了。哎，我最后一兵剑走你！哎，这右上角还有个生命之泉的，左下角同样应该也是生命之泉，中间的话酒馆，其他的元素商店。哎，这边的话是雇佣兵啊，主要是雇佣兵好玩啊，这种雇佣兵越玩越大。给你干个10级的大蓝龙啊！现在4级的大法师和这边的暴掠通灵师刚才给了嗜血术啊，再给一个嗜血术啊，给嗜血术大法师挺好啊，大法师一个远程带一个火球啊，打得非常的酸爽。那么两个骑士位置并不是很好啊，现在要冲吗？冲的有点狠啊。骑士打蜘蛛很快啊，打蜘蛛是行的，但是的话感觉骑士自身扛不住。这几个大蜘蛛小蜘蛛啊，这茫茫蜘蛛海啊，真大个啊！人口 PO3 啊 ，PO3 人族的51啊，和亡灵这边的一个75人口，亡灵的人口更高。残血的往后拽一下，亡灵也是在后面回血，高达拽出来。这边的话做了一个阵型，直接补上一个车间，但是的话高达首先扛不住。哎，这亡灵3发了一个 DK， 这两个英雄不能被 DK 回血。那 DK 的 C 就是一个伤害性道具啊，或者说给蜘蛛 C 啊，这可以给蜘蛛 C 的啊，这玩意儿奈优女王不知道能不能被 C 啊。没整过啊，没玩过这个东西啊。再睡掉那家，这个冲击波、辅风群、闪电叉、蜘蛛啊，蜘蛛搞定一个牛头人冲击波，骑士接着避难，但是恐惧王自身扛不住，这就是闹着玩的。这个英雄出来就是一个悲剧，你给亡灵还行啊，给人族，大法师又扛不住了。大法师这个血线啊，容易被 WC 啊，这应该是。W 是 W 吧 ？WF 啊，我记得那家的闪电叉是 F， 我记得是这啊。骑士继续往上追。现在的话，3发了 DK， 直接带过来一个补球。人族爆的骑士非常多，这边的话也是出了一个毁灭，水人点毁灭啊，把这个毁灭首先打爆 ，DK 甩 C 啊，直接一 C， 救援了一下自己的单位。
大哥还是在最后时刻出来啊！大法师也是到了5级，大法师能不能干6啊？干6的话，出坦克我都能赢。能到6级我出坦克，我直接隐身女巫传送过来个啥东西啊？这集体传送，通坦克2下给推爆了。那么亡灵的话去左下角，能不能干一波大的？不知道能不能出什么东西。现在这个地图玩的有点艺术啊。大蜘蛛还在不在？大蜘蛛在的啊。那么人族这边的，哎，这玩意儿也在啊。通灵师一直有，骑士数量非常多。亡灵的话接着练级，6级这会儿，哎，打了一个蓝牌，牛头人4级 ，DK 的话只有1级，那家的话也是离5级很近。现在人族这个骑士有点狠了啊，这个骑士比较针对亡灵的蜘蛛啊。就这个大蜘蛛的话，看一下它是重甲，而且混乱攻击。重甲的话，它不被骑士威胁啊，其实威胁的是中甲啊。这边的话毁灭要爆了，除非你飘，但是好像没有钱飘，哎，飘了，最后一火球，哎呀，真可惜呀、最后1秒钟飘起来，让人就打爆啊，又花了一点点钱，强切你的商店，就知道你商店位置不好，比较外置，还好有保护啊，但是还是想切你商店。小狗的数量贼多，哎，连锁闪电，有视野术，有连锁闪电啊，2个技能是看到了。我强切啊，强切这边的通灵诅咒圣殿啊，诅咒圣殿，他为了出女巫，也是针对这里的骑士，可以断句骑士啊，也是第一时间选择撤了，大法师 TP 走。那么8级猛犸人啊，这猛犸人我记得 NI 那个地图左上角和右下角啊，就是猛犸人在守，猛犸人来了1500的血量，这玩的狠呐、大哥。亡灵啊，小狗这边放了一个小狗，随时可以招募一下雇佣兵。8级猛犸人，这比英雄强多了呀！而且猛犸人是不是有光环呢？啊，这边蜘蛛有光环啊，蜘蛛这块有个 DK 的光环 ，DK 只有1级啊，要不要都行。这走起来路来非常的快。首先把你的车间打爆，一点点推进人族。人族现在怎么办啊？分矿不太好守，继续补攻防。那么亡灵直接进场干你的分矿，人族在背后马上就来，这么多的骑士，还是恐惧魔王又来了，这闹着玩的恐惧魔王连锁闪电啊，又是一个连锁闪电。那么8级猛犸人啊，8级猛犸人顶一个前排，牛头人突击波，两边做一个交换，闪电叉。哎，我这边的话，猛犸象感觉搞不定啊，魔法值很高，猛犸象，我这边随便划了2下，这玩意儿感觉长得跟大屁股大小坨差不多。DK 应该是不能 C 的吧？这玩意儿又不是个死亡的那个啥，这快扛不住了，能不能走？人族是有避难的，哎，最后一口球没砸到。那家的话到了5级，哎，这边恐惧猫，你想清楚你在哪里？那么亡灵的兵好像被打完了，这边再走一个大哥啊，再走一个蜘蛛差不多该撤，边打边退，边退边打。小狗的话也是往前再扑，两边还是再做一个交换啊。54人口的人族，73人口的亡灵的人口有点多。这边的话，恐惧猫是往上追上去了，也不太敢回来。那家一兵剑这么多战斗力，直接给你秒掉啊！有没有一兵剑没打上一兵剑？那么人族的话，接着出骑士啊，这个骑士的数量是越打越多啊。骑士来了啊，但是看到对手的女巫现在是中级啊，研究到中级。国际版本的话，我这个是弯的啊，下载的是弯的那个暴雪啊，它这块的话可能就是初中高吧。或者低中高啊，就这个意思啊。闪电叉，走开。这边的话，骑士啊，加上大法师啊，就台湾地区啊，咱是下的台湾地区，别的地区我也不知道，也就看了一些教程啊，就这么下了。DK 这边的话是那家扭头人，左下角这是金矿，哎，要不要打？一看对手没有开矿，直接走人。大蜘蛛。那有女王，大蜘蛛、小蜘蛛，左下角靠生命之泉，顺便练英雄。那家的话走，右上角的话亡灵接着开矿。这边的话大法师到了6级了。这过来一个小农民，直接群体传送，现在搞事情啊！爆坦克就赢了。爆坦克的话，我2头传，然后坦克推啊，几秒钟就完事儿了。尤其是大墓地黑暗城堡不在的情况下，你根本就守不住啊。接着裁家。亡灵的话左下角练掉，打到了力6啊，拿了一个力6，斧球是在 DK 身上，现在全力回防。按大家的话 ，DP 他不用的嘛，他走回来
你这是闹哪样？你这是假的吧？你这是叛徒吧？哎，大法师群体传送走，直接避难走一个单位。好嘞啊，就去了一个方向。这块的话，亡灵很难受啊。大法师一旦到了6级，质的飞跃啊，你就控不了他。现在亡灵的话没有任控的技能啊，牛头人踩地板，但是我觉得可能会贴不到身上去。这边还有恐惧魔可以限制一下你的英雄。所以人族6级大法师看样子有翻盘的迹象啊，强打你的金盖子，骑士见面秒杀一切。亡灵想暴力一点，可以再出几个冰龙。哎，我在群体传送啊，又去了哪里？哎，左下角，哎，左边一个9点位，继续采另外一片矿。这边的话3200，主矿的话500，人族主矿的话230。过去一个小农民啊，准备开矿。大法师直接冲啊冲！哎，终于是来了坦克啊！就说这么赖皮的玩法你不玩？坦克或者小炮啊，你2、3轮就给轰完了啊！接着避难走，招水人，亡灵来了，差不多走了，大哥。CD 吗？不 CD 啊，还不走？不走没的呀！大家过来包夹，大法师走了，牛头人能不能上来？哎呀，没办法。如果没有硬控，有吹风杖也行啊。这个地图的话，好像没有吹风杖啊，它没有吹风杖。哥布林实验室始终放一个小这什么东西？9级了，这9级的东西啊？什么特招幻魔者啊？这个繁体字真是认不得呀！大法师，哎，群体传送我再走，哎，又换一个位置，来回调动有一个坦克了，接着踩你的黑暗祭坛，不踩大墓地不爽的吗？3级大本踩完了你就 TP 不了了呀？那亡灵的话还不准备 TP 的吗？有 TP 啊，不用的吗？这么省啊？你走回去老家都没了吧？这个老家很值钱了呀。一个 TP 325，一个老家的话，你就是回收啊，也能回收800左右。好，大法师，哎，这野怪能不能睡大法师啊？闪电叉，大法师群里再走，哎，我就这么赖皮。我又换了一个位置，换到了哪里啊？换到了自己家门口的附近，无所谓，再等一等，飞机做侦察，开视野。左下角的话依然，哎，小狗暂时没有看到2个骑士，现在的话过来骷髅，另外一个雇佣兵瞅一眼有没有什么好东西啊？高级货来2个，没看到啊，没有看到高级货。那么人族这边恐惧魔是带了一个加5的爪子，大法师有 TP 啊，小清醒。B 呢？火球，在群里传授哪个点？左下角啊，左下角2个骑士，现在带过来好多坦克，我就说嘛，这是人族打亡灵最简单的玩法啊，而且拿这个坦克办法不多。打坦克最好的是绞肉车，但是绞肉车移动速度慢，容易转施救或者骑士啊，针对一下你绞肉车，坦克直接贴脸。我一点点在猜这个小建筑啊，并没有猜王城。那么大法师准备再 TP 换位置，不换位置吗？哎，感觉这玩意儿红灵师好长时间啊，这刮2刀啊，又传送到上边，再调动，这大墓地要没，就说你不调 TP 不行啊。不过好的是距离有点近，闪电叉，哎，得大墓地没了，能不能打掉1、2个单位？恐惧王走 TP 的早啊，群体传送的够早。左下角的话，小农民踩造建左，右上角的话，亡灵师准备开矿，这边的话再过来一个坦克，那么人族的话还是坦克骑士66人口，亡灵的话77啊，66打77。我们的部队受到攻击。这边的话随便练一下等级 ，DK 到3，大蜘蛛还在啊，大蜘蛛从前打到尾，9级的大野怪，这玩意儿能干啥？我还真不知道。把它关注一下，视野术，然后光环，这么多光环吗？牛头人光环 ，DK 光环，这感觉他也有 DK 光环啊，身上这个光圈。大法师他又来了啊！群体传送真的爽啊，不需要任何的雇佣兵。人族对雇佣兵没兴趣，人族思路已经很确定了，就是不给你打正面，来回拆家啊，打你的经济，摁着你的经济打。大法师群体传送走，哎，我这边又走了，哎，看你难不难受啊？换一个位置。牛头人在这儿，直接睡掉牛头人，这么多骑士，找机会围牛头人。牛头人有一个大无敌，可以再睡啊，再睡直接先围住啊，围住干他，顶起无敌，顶的也是死路一条啊。我冲击波还好啊，冲一点点
单位还是顶起无敌，左上角坦克随便拆。有一个大冰龙行啊，有个大冰龙可以至少给坦克减速啊。这边的话，飞机继续开视野，右上角又是一片矿，放了一个骷髅蛮兵，有头人杆儿，哎，直接杆儿掉。大法师恐惧芒是升到了3级，大法师啊接着群体传送走，哎，没走得了。当时群体传送没走了，哎，没走了也不着急，坦克直接往前推。这边骑士，哎，想往下面啊，想往下面看到了人族的分矿，但是人族这边分矿没有防守啊，有一条小狗，大法师造水人又是来到了这儿啊，到处做一个交换。那么主矿这边的话，几个建筑可以优先打掉啊，首先是商店，第二个是坟场。召唤完成。商店比较好打，但是这个小狗解决不了，过来一个召唤者，哇，这个攻击力有嗜血术的。我们的城镇受到攻击。我居然有嗜血术的，原来啊，自己自带嗜血术，这个攻击力挺高啊，49杠55，而且它是一个混乱性攻击。再找水人，能不能把这大玩意儿睡掉？哎，能睡掉啊，能睡就把它围住啊，干他一波，能不能围住啊？围住，十字围杀。哎呦，这闹笑话了呀！好多骑士在这个路上啊，但是我就是干这个9级啊，干这个9级的野怪，9级成功给干掉。但是你要传送走啊，大法师差不多要走了，正面打不过的，人族打不过亡灵的正面，但是的话，他群体传送可以把你赖死，这很赖皮啊！坦克随便推，这个建筑的话1000多资源。过来一个毁灭还好啊，毁灭可以打骑士，非常快。那家2个坦克接着推你的金盖子，大法师准备走吗？差不多可以走啊。你群体传送嘞。现在分矿啊，终于是安胜了一点。这过来2个骑士，但是2个女巫并没有第一时间占据，就踩你的家。哎，2个人打得非常和谐啊，我打你建筑，你打我的小兵。哎，占据2个可以。竟然占据了2个骑士啊！那么人族暂时就围住了自己的队友。刚才打出了多少输出啊！现在恨你恨得不得了啊！大法师群体传送再走，来到了这边有一个高达，哎，放一个兽族蛮兵没用的。大墓地好了，赶紧交一个 TP 啊！终于舍得交了，这一直不交。那么大法师非常危险，交 TP 啊！这必须得交 TP 了。3秒钟啊 ，CD 中，所以啊，这个不交守不住啊，这就没了，早点交啊！诅咒教徒为您效命。这块是放个啥东西？我看有个点儿啊，我看小丢有个点儿，我不知道啥东西啊。这块又有一个点儿啊，我们的部队受到攻击，不知道啥东西。现在亡灵进攻人族的分矿，人族这边分矿600的经济，直接拆 DK 甩 C。很勇猛啊！攻防的话，大法师再群体传送，又是来到了这边啊，就来到这里，有一个坦克，2人就是一个对拆家。但是人族现在这个拆家能力是越打越弱，骑士越打越少。左下角啊，过去一个骑士，往常的队友啊，近日的敌人，往日的队友，骑士随便打，这金盖子马上就给打掉。哎，我这边随便切2下，现在亡灵开始回防，蜘蛛大蜘蛛他来了，从头到尾是干了一个9级的野怪，其他召唤生物也没有看到。现在亡灵可能也没什么钱，100多经济，哎，这边100多经济是大法师的，不对啊，大法师有900多经济啊，大法师经济挺好啊，有一片矿一直在运营，骑士直接走了，恐惧王也没啥办法，也没有把它睡掉，第一时间没睡，但是这个金盖子有可能起不来，骑士啊先点这边的石僧，但是过来一个骑士啊，这个骑士0攻0防，原骑士的话1攻2防啊。亡灵这边的话，攻防生不生无所谓，毕竟亡灵玩的是中立英雄啊，中立的雇佣兵啊，9级的雇佣兵，这边的话7级的蜘蛛太爷。好了啊 ，TP 走，右边来随便打2下啊。再拆这个盖子，就是打亡灵的经济啊，思路很单一。74的英雄啊，74了，都整到74了呀。我现在在点你的通灵塔，让你造不了兵，你本身就不造了吧，也没钱呐。
好了，继续走啊！不走的吗？我不走，一会儿骑士全玩完了呀。好了，又走了啊！走到哪里？走到哪里？走到了家里吧。走到左下角啊，左下角看到一个骑士，直接围恐惧魔，来把最后一个点好了，围住啊！别乱动，干呐！这叛徒啊！左上角去了一个坦克，接着拆家。你如果过来，我直接飞这儿；你如果不过来，我就随便走啊。我那个坦克就一直拆着，很舒服的啊。右边的话暂时开不了矿。亡灵来到左下角，人族的矿你照样给他干掉啊！人族矿你不干掉，他有钱你没钱，而且他一直在打你经济。准备走了，看这个样子，准备随时起飞。圣塔暂时没有好，好了，大法师走啊，是来到上边这片分矿啊，坦克随便推完这里推上边，这个坦克都可以走了。哎，骑士走更快啊！骑士走起路来那是飞快，再上去一个坦克，亡灵随便踩啊，随便踩啊，无所谓了。亡灵拆家能力不如人族这么强，坦克推2下推完直接上啊！看到你个大蜘蛛睡掉啊！不管你多少级的大女王什么玩意儿啊！哎，没有围住，上面缺一个口。好了，堵住啊！这差不多啊。大蜘蛛也守不住啊，个个击破啊！恐惧王现在这个睡眠啊倒是用的很溜啊。睡，然后加上那个什么技能啊？睡加上一个吸血光环，吸血光环给骑士提供吸血光环。再打掉一个建筑，那剩下几个了啊？这边剩下3个建筑，都是一个外围，这边没有啊，只剩下3个建筑。那么人族拆掉这片矿，拆的时间很久远，大法师可以随时走啊。坦克过去拆啊，就这3个建筑，这边再来一个坦克，感觉亡灵要没了呀。亡灵正面很强啊，但是打不到力量上啊，打不上劲儿啊。除非怎么弄啊？你不早不拆了，这2片矿留点远，你只能要留一片矿在外面。你走了，他就拆你家。人族再来拆家，最后一个建筑，哎，这亡灵麻烦了，赶紧补上一个大墓地啊！是补到了这边雇佣兵营地。能翻盘吗？想翻盘，除非把大法师干了。大法师干不了，你就翻不了盘。大法师这个群体传送太强，死3个骑士都行啊，死恐惧王也行啊。又是坦克啊！坦克看到了，我朝下移动，哎，朝下移动有可能看到这个大墓地。哇，这一天，哇，看到了，亡灵没了呀，这就没了，这亡灵也没钱了。他没钱了，哎，这是人族啊，这是亡灵啊，这亡灵啊，亡灵有400多啊，这总是看错呀。很乱啊，这 PO3 这是人族啊，亡灵的是这个 CASH， 哎，这好乱。那么恭喜啊，恭喜人族取得了最终的胜利啊！依靠着坦克大法师的群体传送，骑士坦克啊到处拆家啊，取得了最终的胜利。感谢大家的观看，喜欢魔兽争霸3的小伙伴点赞加关注，拜拜。